冬天就老咳嗽，寡廉鲜耻，所以就冬天就不愿意见人，而且我这咳嗽，一看网上说什么中东什么什么那些地方我都待过，所以就尤其自惭形秽。我自己总结的是对付咳嗽的时候，就是咳嗽找没人地儿，装上我咳嗽时能把自己憋死，就那种就瞬间窒息，憋得我能蹲在地上。减少咳嗽我自己总结有2个方法，首先正因为如此，到处都查体温，我就不出去了。我常年发低烧，别给人民增加负担，我就不出去了。另外降低咳嗽的可能性有2个，第一就是喝热水，赶紧弄点热水就这么喝，这热水一润喉咙，就是瞬间就能够不。再有一个就给自己卫生围巾，围巾很重要。这脖子这地儿啊特奇怪，你把它一围上，它马上就不咳嗽了。我现在已经有毛病了，就老得围着，即使到夏天也得围着。夏天围什么呢？就是围哈达啊，这其实都是不花钱的，别人给我的纪念品，夏天就弄一个，把这围脖子上哈达一洗就干。另外围在脖子上还有一个好处就是什么呢？就是能够让你的这个领子不那么脏。我妈老说我爸脏，其实我爸特干净，我才脏呢。就是这个领子省领子，第一是让衬衣领子不至于脏，第二省得磨，因为这胡子啊，咱们老磨衬衣的领子，衬衣哪儿不没破，所以这个夏天就弄这个啊。那你说你这咳嗽是怎么着来的？我自己认为是可可西里。中国人都喜欢说大词儿，大跃进，航天、飞天。其实飞天是从印度，是印度教里的那个壁画。你要是到阿占陀，到埃劳拉一看，那个敦煌那个学的都不像，但是敦煌是中国独有的，而且它跨越了东西方啊，跨越了游牧民族跟农耕文明，所以它就另外是由于一直封闭没人进得来，瑞典那哥们儿叫什么东西进来一说，然后这事儿就大了。不光瑞典的人，还有就是德国那个人，德国那人叫利希特霍芬。李特芬他们家特牛逼，我崇拜的是1次大战的有个航空英雄、飞行英雄，叫红色男爵，平常开着一架双翼的红的涂了红的飞机，是红色的。我以前就崇拜红色，就能驾驶那个红色飞机，最后被英国人打下来了，特绅士，所以英国人给他以隆重的礼节。因为以前打仗啊都是红的。不像现在全隐蔽起来了，穿他妈迷彩服，趴地上是吧？警察你看以前警察就像英国警察似的，戴着高帽子啊，即使在海德公园你在那儿胡侃，警察就在边上听着啊。然后呢就这么，以前我那英语老师就给我表演过，就这么往后，就这么晃悠着听着，我又没穿袜子这么一晃悠才觉得自己没穿袜子然后如果说你说现在怎么着，警察觉得你说的这话过火了，过来推你 excuse me sir， 就把你给带走了。所以列宁啊，麦肯德就是发明那个地缘政治学那个，都在伦敦的海德公园瞎白活。我去过2次海德公园，去伦敦我都特意去，但是我都没看见在那儿瞎白活的。是不是现在连英国都不许随便说话了，还是就有人都懒得说话了，都跑网上去了呢？这我也不知道。
可可西里我为什么去呢？是原来啊年轻的时候就有一个妖精说可可西里怎么难去啊？年轻的时候总是觉得，只要难去就是好地儿，从来不知道后果，是不计后果。年轻人喜欢不计后果。去了以后，其实现在想一点意义都没有，一片荒地啊，里边有什么呢？有鼠疫，你写童话里边说高原鼠兔是个好玩的东西，鼠兔和他们叫哈了，就是那个旱獭，都是传播鼠疫的。平常可可西里高寒，没什么东西可吃。晚上你睡觉冷，你睡着睡着，自己睡袋里就钻出一旱獭来啊，就钻出一鼠兔来。旱獭跟鼠兔都是传播鼠疫的。另外说吃那东西，凉馒头都高压锅蒸出来的，凉馒头就搁睡袋里边啊。昨天我去那个雕塑家田月民那儿，他被他猫给抓了我就用我的办法挤，把那个污血挤出来，涂点唾沫，因为你什么都没有在野外是吧？除了唾沫就是尿，尿还不是随时就有，唾沫随时就有。还有比尿更起作用的就是精液。你要去那个西北那地质队哪儿他妈洗澡去，半年也不洗澡啊，都跟叫花子似的，是吧？但是他们经常去鬼混，青海话叫嫖风，你没见弄什么传染病。据说是精液是最好的杀虫剂，就像那个你看那个非洲老虎，不是非洲没老虎，tiger没有。那个 lion 那个狮子，一只母狮子跟好多公狮子滥交，每一个公狮子的精液都进入那母狮子身体，但是最后只有最健康的、最强大的狮子生出来，他们也不得什么病，这是自然的法则。一到屋里边，这人就事儿多了。昨天一大帮人给我出主意，说老唐你那招赶紧打针打防疫，照这样他妈的我没事儿，没准打防疫针倒招来了这个冠状病毒了呢。所以最好的办法就不是听别人说啊，现在就跟网络微信似的，每个人那都叨逼叨都听别人的。我有一张照片我是特别喜欢的，一直放在我微信上当我的微信的那个就是我在可可西里的，比叫华子还惨。哪有衣服，什么都没有啊！我现在我打开电脑给你们看几张可可西里那段时间的我的照片。哎呀，这都是我。我直接翻过1989年，直接进入1990年，因为1989年好些一些照片现在还没解禁。你看，这是1989年说我好的一个介绍信。哎呀，这电脑速度太低。有谁造电脑的？现在苹果撤出中国没有？高速的电脑，赶紧支持我一个，不然的话，影响我讲故事。哎呀，出不来就先不弄这个。说到系脖子，我这还有一个系脖子的啊。这是阿曼的旗。我这儿你看，我这有好多东西都是很奇怪的。这是施拉普纳给我的东西啊，中国队。上回那个沙和尚特信这个，哪天等我郑重的移交给沙和尚得了。徐根宝时代一直吹牛逼，我现在一听吹这个，一听足球，我就想拔手枪。哎呀，这个就是可可西里。你拿它围脖子都他妈没法围，为什么呢？你看字儿都掉了，嘿，全粘上了。当时年轻，把这玩意儿别身上，以为就巨牛逼。现在弄来老来一身病。老来一身病，说谁他妈让你去的？当时号召我去的那个，不是现在这波人了。
他们恨不得把这给销毁了啊！你看这个该多少公章啊？5个公章证明我是好人。这是那时候唐师曾南28岁，中共党员，还没被双开呢。31年前，那会儿我这样，你看倍儿健康，我的血特好。这是北大撤校长我拍的，把丁世孙撤了，换吴树清。那时候我就有手机，1987年我就有奔驰，党的耳目喉舌嘛。后来我是一直贴近地面的，所以最穷的人，我不怎么说话，但是我有照片。这是戒严解除了。这是我在可可西里，你看，吉普车被水给冲走了。为什么没有引擎盖呢？中国那车散热不行。另外呢，在高原不是100度开锅，80度就开锅了，越高开锅70度都开，所以引擎盖全拆了。这人叫党周，当时格尔木记者站的站长，后来是清华社青海分社社长，社长都是正局级啊，算我党要员。你看我这傻逼没有，因为我只拍照片。在中国必须当官，如果不当官，这是只狼，这是个野牛的头，这头现在在我院子里边都长蛆了。这是我养的2只大狂，我离开可可西里，我给它放生了。我那会儿有把瑞士军刀，所以全考察队都找我来开罐头来。我每开一个罐头，我扣下1/2片糖水黄桃，你想想，全队50多人，我一次能囤积多少？所以一个人一旦掌握权力和资源，他必然腐败。我那时候就腐败。腐败是靠手里的一把刀子 ，Swiss Army Knife。这是我们宰的一头野牛，这野牛能宰吗？现在说不许能宰，我们就是考察队，是吧？我们是国家的可可西里考察队，我们说宰谁就宰谁。我那时候能爬到海拔6000米。这个上面这是我，这是党周。多少年后我被双开，党周说你来我们青海吧，我们西藏要你，我就去青海分社住了一段，他也没收我钱。我中东的一辆吉普车从中东运回来，也给了青海分社。青海分社人喝酒把那车给报废了，党周把那车顶的架子和车的轮毂给我留着。我开雪佛兰到青海，把那个轮毂跟那个架子全装在我车顶上，又拉回北京来了。这是我年轻的时候，我比西藏人高那么多那会儿。那时候冷，然后就我和党周马千里在吉普车里边喝酒精啊，就是工业酒精，现在这70几度的。这2天都说酒精能够消毒，我也没酒精。那天那谁，北京玩主给我送了一瓶子，结果他那瓶子是用那个农夫山泉矿泉水的，可能漏，很快就挥发了。然后成那个那叫什么，贵州一哥们儿，然后呢给我快递了一批酒，叫贵州印象酒啊，我一看。能当酒精用啊，然后我就拿它当酒精给我消毒呢。然后那天说叫什么，江苏邮电大学那小妹妹给我快递来的那个南京鸭子，说你吃了不新鲜了，稍微有点不新鲜，然后我就就着这个酒吃了也没拉肚子，我闺女吃了也没拉肚子，我们穷人啊不愿意浪费资源。
这吉普车上面这是藏羚羊的脚，这是藏羚，他们刚拿枪打的。我是从来不拿枪打呀，我只是拍照。我要直接拍他们打藏羚，我就死了，他们会给我一枪的。我说我跟藏羚合张影，这样我就能拍这样的照片了。我一直是拿新华社的荣誉放在第一的，但是他们并不拿我的生命当回事儿，所以我现在我就咳嗽，一咳嗽拿一大头巾捂着脸，还不那么招人讨厌，因为靠手你根本挡不住。如果说没弄这大头巾怎么办啊？那就这么咳嗽。说你去这么多，你吹牛逼，然后说最后是你不是找死吗？也不找死。如果我不去，那些女孩就不会拿我当优秀的种子了，不拿我当优秀的种子，我就没办法传播我的精神了。一个种群的退化，从种子开始。